而随着疫情发展，也衍生出许多民生和教育相关的问题。吉安乡长游淑珍19号一早就分别前往庆丰市场及乡里幼儿园，视察目前的防疫现况，希望从基层开始了解乡亲与家长面临的困难。随着疫情逐渐紧绷，不少民众也减少外出行动的机会，让传统市场也连带受到影响。这一次的疫情影响哦，然后有差，我们整体市场差很多了，有掉差不多3-4成了。可是也是没有办法，也是配合中央跟乡公所，防疫措施也是要做好。针对公有市场，吉安乡公所严格实施防疫措施，除了限制单一出入口进行管制，民众也必须做好酒精消毒，全程佩戴口罩，并且禁止饮食。19号一早，乡长游淑珍也亲自前往庆丰市场，了解目前的防疫现况。那吉安呢，有我们的这个庆丰市场、仁里市场，以及啊我们的北昌市场，基本的防护、基本的量体温、戴口罩的要求。这是不可免的，但是呢，今天也特别来视察了整个动线的这个部分啊。那针对私人的部分，这个私人市场的部分呢，我们的环外道路我们还会进行消毒，那配合我们环保局做内部跟我们环外的这个消毒工作，我们也会来一起进行我们精进的这个部分。为了因应教育部停课不停学的政策，吉安乡立幼儿园也立即实施相关的配套措施，并在园区内进行全面消毒。如果未来是一个长期的这样的一个停课状态的话，我们可能要开启另外的配套措施。如果是我们的家长有不方便的，必须要有孩子来上课的，我们也必须要来开启一个更准备的防护的一个计划，所以在这里守护孩子健康，而且呢能够到位的服务到我们的家长，能够开启整个吉安乡的防疫计划的工作，这是最重要的。计划里面也刚刚好面临到我们幼儿园的招生期的这样的一个工作期程，所以如果有要报名来作为下学期报读我们吉安乡托的家长们，可以用电话来做直接的报名工作。游淑珍表示，民生与教育的影响层面最为广大，希望能从基层开始了解乡亲与家长面临到的困难，而公所也会持续针对乡内的人潮聚集点进行巡回式消毒，直到防疫警戒消除为止。记者徐立勤吉安乡报道。